男同事和网红邻居同时争抢我，而我也算是因祸得福。哎，空空，哎，人不，你公园藏猫了是吧？哦，嗯，找着你了吧？家伙，还跟我玩上了。你回来了？你咋在这儿啊？那我应该在哪儿啊？不是，那刚才那是谁呀？啊，我闺蜜，你不是见过吗？不是，啊。不要搞了，好吧。他亲我！哎，我那没认出来是你哦，我以为你是空空呢。亲这么自然，你俩现在？我这才没来几天，你俩都到这个地步了，那我在这是不是有点碍事了？说什么呢你？你还知道啊？要不然这两天你回去住吧。那行吧。哎，你让他走之前，你再给咱俩做顿饭呗。行啊，我去喝酒去。喝酒？你又要去喝酒？不要搞了，好吧。